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腐剧喵。今天为大家带来一部阿根廷的同性题材电影是《爱妃友》。故事开始在马蒂的家中，这日，女友罗奇精心准备了裙子，还找了化妆师，打算化上僵尸妆，准备带马蒂参加轮船派对。这时，化妆师杰洛来到了家中，马蒂与杰洛相互打着招呼，罗奇显然不知道二人认识。杰洛解释说，两人在孩童时期就已经相识，然后他俯身为马蒂化妆，马蒂不停地问杰诺最近还好吗？而杰洛却让他别说话。这时罗奇换好了裙子，叫马蒂来看，看着马蒂和罗奇嬉笑的亲密画面，杰洛一言不发。化好妆后，杰洛把自己的马甲给了马蒂，因为这样他更像一个僵尸。之后马蒂和罗奇便来到了派对，看着罗奇和大家闹作一团。马蒂一个人跑到甲板上吹海风，这样的风让他回想起小时候，他和杰洛站在卡车上打闹，两人在车顶吹着林间的风，大家欢呼着来到杰洛家，他们一起帮杰洛的父亲搬箱子，一起挑着电影，一起比赛打水漂。杰洛故意骗马蒂看向别处，然后抹他一身泥，两人就这样扭打着，弄得满身是泥，之后便跳下河戏水。上岸时，马蒂故意晕在地上，杰洛却突然认真的大喊，他要是出事儿，自己也活不了。回家后，两人一起洗澡，那时的两人是多么的快乐。派对结束后，马蒂和罗奇回家的路上再次偶遇了杰洛，随后在罗奇提出要去吃饭时，马蒂显得十分不耐烦，他讨厌人群和拥挤，两人只得闷闷不乐地回家。晚上罗奇已经睡下，可马蒂却一直在网上查询着关于杰洛的资料。次日，马蒂略带紧张地来杰洛家嗨马甲，杰洛热情地带他进屋，马蒂环顾着屋子四周，突然看见一个高大强壮的男人走了进来，他呆呆地望着这个男人，有些不知所措。杰洛介绍说这是自己的表弟，名叫古斯，古斯和马蒂也是从小认识，但马蒂显然早已经不记得他。杰洛问他是不是把表弟当成了自己的男朋友，马蒂笑着否认了。杰洛认真地说，他不是自己喜欢的类型。听了这话，马蒂没有言语，低下了头。一旁的杰洛抬手为他擦着脸上的脏东西，随后从柜子里拿出两人小时候玩闹的照片。代码，马蒂回忆着童年，又拿出小时候马蒂最喜欢吃的蓝芝士与他分享。两人在种满植物的小院中畅谈着那段令人怀念的童年时光。长大后，马蒂去了巴西学他喜欢的生物，如今在罗奇父亲的公司有着一份不错的工作，而杰洛却和父母一起留在阿根廷学电影，不过他现在做了一名化妆师。一别多年，两人都没有过联系。杰洛刚好要去送自己的作品，马蒂顺路和他同行。就这样，马蒂又坐上了儿时的那辆敞篷卡车。车已经很久了，但杰洛依然很喜欢它。两人很快到了送作品的商铺，老板调侃马蒂是杰洛的新男友。杰洛连忙否认，马蒂一旁一言不发。出来后，两人在路边喝啤酒，谈论着家长。杰洛提出让马蒂和自己一起回老家河口住一天。就在马蒂犹豫不决的时候，罗奇突然出现，说他总提到河口，也带回去看看。在女友的劝说下，马蒂同意了。马蒂去洗手间时，罗奇好奇地看向杰洛，说马蒂从未提及过他，但杰洛似乎一点儿也不意外，还说这是他的风格，这让罗奇更加疑惑。晚上睡觉时，罗奇谈起自己和马蒂在一起缺失的安全感。他提出来明天两人都不出门，在床上躺一天。想去农场的马蒂没有答应，罗奇只能失落地躺在床上。童年时期的马蒂和杰洛的父母是好友，所以两人从小就相识时一次家庭聚会上，父母们说着工作的事情，越来越激动。两人在一旁打起节奏来，杰洛的母亲见状和两个孩子跳起舞来。当晚马蒂住在了杰洛家，两人睡在一张床上。
第二天醒来，只剩马蒂一个人，他翻身去找杰洛。就这样，两个只穿内裤的小孩躺在花园的吊床上摇来摇去。此刻坐在杰洛车上的马蒂出神地看着窗外，回忆着这一段往事。窗外树木繁茂，牛羊成群，似乎还和小时候一样。到了杰洛家门口，马蒂一遍遍感叹着一切都没变化。童年时期，杰洛顺的小狗早已长成看家护院的老狗。进屋后，杰洛随口问他为什么不合拢。其说自己，马蒂却装傻似的没有正面回答。杰洛没有和他较真儿，而是提议一起去散步。两人穿梭在丛林中，窸窸窣窣的鸟叫声伴随着他们的脚步，一切都是那么的惬意。杰洛的他来到小时候玩水的湖，划起了船，两人抽着同一根烟谈论着往事。杰洛说自己没有和除了马蒂以外的人来过这里，因为他无法和别人分享这些美好喜悦。马蒂是最特殊的一个，马蒂并没有回应他。他而是脱下上衣跳到了水中，杰洛也随他下水，两人就像儿时那样打闹了起来。闹累的两人并肩坐在岸边，此时浓郁的阳光把周围的一切都照得温暖而热烈。马蒂想着如果自己没有离开这里会是什么样子，杰洛告诉他，自己也想过一醒来就能看到想见的人是什么样的体验。两人陷入了沉默良久，杰洛责怪马蒂扫兴，马蒂不甘示弱地说杰洛没有正经工作也没有认真的爱情，又是一阵沉默。杰洛承认自己无法维持爱情，马蒂说他也有同样的感觉，两人又打闹起来。傍晚天气突变，下起了暴雨，马蒂焦急地看着窗外，不知自己该如何回家。杰洛劝他别想着回去了。马蒂的心情好像随着这句话变得安静下来，他看着摆在架子上的照片，那是两个人小时候躺在一起睡觉的画面。马蒂问杰洛，在那之后还有人和他这样过吧？杰洛没有否认，却表示这是不一样的。这是马蒂回想起小时候自己和杰洛的第一次，那是彼此对性和情欲探索的开始。时隔多年的现在，他们杰洛当初是什么样的感觉？杰洛云淡风轻地说，有点紧张。马蒂很快结束了这个话题，去冰箱里拿东西，发现这还是曾经的老冰箱，没动两下冰箱就坏了。杰洛赶忙过来修理，一旁的马蒂却好像中邪了一样，大骂着杰洛和河口的一切。他转身冒着雨跑回车里，但不一会儿又回到了房间。杰洛把酒递给他，马蒂打开了音乐，两个人在屋里随着音乐扭动起来，好像刚才什么都没发生过一样，谈论着关于彼此的琐事。杰洛站在窗边望着窗外，马蒂慢慢走到他身后，一点点靠近他。杰洛回过身撞上看了马蒂的眼神，两人情不自禁地吻了上去。在这个暴雨来袭的夜晚，两人的欲望也如大雨一般一发不可收拾，就这样两人在沙发上纠缠了一夜。第二日清晨，杰洛的父母来到家中，马蒂听到声音惊醒，两人赶忙跑回屋内躺下，装作刚睡醒的样子，可杰洛却说自己根本睡不下去。说着吻上了马蒂的唇，两人不顾一切地纠缠在一起，肆意地接触着对方的身体。这不是他们第一次在一起，小时候两人一起躺在花园的吊床上睡着，杰洛的母亲还为他们拍下了小照。母亲走后，两人清醒过来，微微张开双眼，看到彼此的脸颊离得如此之近，对视过后，马蒂轻轻地吻了上去。杰洛还没反应过来，马蒂就快步跑走了，他看着马蒂的背影久久处出神。不久，在一次孩子们的聚会上，马蒂和几个男孩子谈论着心仪的女生，杰洛穿过人群来给马蒂打招呼，但马蒂却看都不看他一眼。杰洛疑惑又生气地离去。聚会结束后，杰洛在树林里拦住了马蒂，质问他怎么回事。马蒂却说父亲答应了巴西的工作，自己马上就要离开河口了。杰洛走上前轻轻抱住他，却被马蒂推开。
看着杰洛离去，马蒂独自坐在一旁伤心回到现实。马蒂从睡梦中清醒过来，天气已经放晴，坐在窗边的杰洛跳下来和他一起穿着衣服。杰洛的父母已经在外面等候多时，杰洛的母亲见到马蒂十分亲热地和他拥抱着。4个人就像小时候一样一起吃东西。父母一边看着他们，一边感叹时光匆匆，自己已经老去。在一旁啃苹果的杰洛却打断了这段谈话，他表示马蒂中午之前要回家，现在就该走了。杰洛的母亲显得很遗憾，她起身与马蒂拥抱，并询问他是否还会回来。马蒂笑着答应了，他说很快就回来看望他们。要送马蒂离开的杰洛板着脸走向屋子，却被母亲拦下，让他不要这副表情。说完，母亲搂住2人的肩膀，向杰洛的父亲炫耀着他们帅气的长相，但因为赶时间，2人回到屋里收拾东西。走之前，杰洛的母亲拿下架子上2个人的照片递给马蒂，说希望他带走。马蒂拿起照片仔细端详着，等杰罗母亲离去后，他还是把照片放了回去。回去的路上，马蒂开着车，2人又像来时一样穿过了草木繁茂的小路，但这条路此刻却显得格外荒凉。荒漠天阴沉沉的，满是乌云，就像一路上一句话都没说的2个人一样。突然车停了下来，马蒂突然转过头打破了2人的沉默，他抱歉地对杰洛说，自己没办法留在这里。杰洛明白那边有马蒂的一切，有女朋友，有工作，有安稳的生活，有他的世界，自己不想去应付这一切，也没有能力要求他为自己留下。说着，杰洛便过头去吸着烟，马蒂看着他愣在原地良久，他什么都没说，启动了汽车。回到家的马蒂迈着沉重的步伐走上楼梯，他敲了许久的门，罗奇才出来见他。马蒂向罗奇坦白了一切，罗奇明显对这一切难以接受，看着他伤心落寞的眼神，马蒂亲手想去安慰，却被罗奇打开。此刻脆弱又不得不坚强的罗奇根本无法面对马蒂，最终他转身离去，只留下一句去吧马蒂。无论如何，罗奇才是这场爱情的最大受害者，他把全部的爱和努力都给了马蒂，却换得男友的背叛。但事情已经发生，罗奇除了离开别无选择。之后马蒂也背上书包走出楼道，他穿越大街小巷，在杰洛送作品的店铺找到了杰洛，看着眼前的爱人，他主动吻了上去。最终马蒂做出了自己的选择，奋不顾身地回到了杰洛身边。在情窦初开时遇到的难，而本以为距离可以使彼此相忘，但久别重逢后的他们还是无法回避自己的心，做出了和当时一样却更加勇敢的决定。而故事到这里也就结束了。整部影片节奏十分舒缓，剧情进展也相对缓慢，却把2个人从小到大感情的绵长感表现得淋漓尽致。马蒂温柔的笑，杰洛含着水一样湿漉漉的大眼睛都勾着彼此的心。其实2个人走到一起，结局早已注定。对于他们来说，无论是一起长大的时光，还是情窦初开的冲动，这一切都印在心里，成为永远的标记。马蒂甚至会记得每一株植物的名字，每一个动物的样子，又怎么会忘记那个陪自己长大的男孩？罗奇努力地爱着马蒂，却没换来应有的安全感，是因为马蒂的心里还住着那个不能提及的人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如果你有什么想说的，欢迎在下方评论区留言，同时也不要忘了点赞、点阅、关注哦。